尽在运通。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获利方程式。在休假回来，加权指数中场已上涨了63点，来到9222点做收后。欢迎这个盘市格局，我们在上个礼拜五的解盘跟所有投资朋友报告，我说像所有精神要去放在有哪些股票，类似像 VHQ， 类似像大力光，它的一个多方主升段的一个高空主升段的时间波是8个月，是3个月以上。我们现在赶快买，同样在8个月之前，在今年1月低点的 VHQ， 在今年5月低点的大力光，我们也赶快进场布局的。啊，你只要买进高空主升段的一个个股来讲，你根本不必怕大盘有什么样的一个震荡。更何况大盘从来就没有进入一个空方时间，主升段的一个扩延都还没有结束啊。那尤其是在礼拜五，加权指数还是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量缩。我们说所有高空结构没有改变，控盘股走得这么稳，类似像富邦金都还冲到一个波段新高。那整理的控盘结构没有改变的一个状况之下，我说这盘四格局补一点量能操，就还有在轧空再喷一段的一个实力哈，全力的选主升段轧空喷出的股票哈。那提醒所有投资朋友是说，我们未来一个服务费用会有一个调整的动作哈。站上9569，我们不再收短期的会员哈，所以所有投资朋友，你动作一定要加快了哈。好，类似像上个礼拜五，因为趋势是多方，你只要想办法去挂一个盘势格局，当天的支撑点。上个礼拜我们是差一点，好，几乎买到一个当冲多单一个转折，另外一次的加码短多点哈。那今天呢，加权指数中场与上涨63点做收哈。我侧标为什么讲说感谢火鸡，感谢秃鹰呢？好，投资朋友，要不是低档区已经大户是全力，主力是全力做多，好，散户在期货方面已经放空到8万多口的一个空单哈。那这个盘势格局在星期一涨63点的过程里面，八法还是一个成功换手的多方，量价又叫礼拜五进行一个微增的动作，而且我观察到的是，礼拜一台指期货上涨62点，可是全盘都是买均的部分。小幅度微微的大于卖均，代表散户还是一路空，然后大户现在最主要大户就是外资嘛，已经这应该都还是加码在做多啦吼，所以这个轧空结构从头到尾没有改变，好，所以欢迎明后天的盘势格局赶快抢好的股票做多了吼。我们今天额外当冲是这样做的吼，8:38。预挂9150买多，好，8:38预挂9150买多，好，为什么今天要特别强调？因为今天台指期货低点就刚好是9150，你没有在8:38预挂，你今天成交单子就买不到了。好，好，8:38预挂9150，台指期货早盘在开盘点之前就是只有打到9150。好，3-4次的一个状况之下，尾盘就直接往上拉了吼。好，我们是在8:38预挂单9150多到1:359220市价获利了结。好，礼拜五差一点，今天完完全全命中，今天台指期货最低点吼。如果掌握到这一笔的9150到9220，这是70点的获利的哦。可是我们波段多8950的部分。好，感谢所有的空单，所以你可以掌握到今天9223做收，好，大概等于1092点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尾数去掉的话，1090点。好，好的，这边有廖老师说，现阶段你看到这个盘势格局，所有的空单全部重压要去压盘势格局崩盘反转。好，重压这个盘势格局要崩盘反转。好，可是嘞，投资朋友。今天的收盘价差一步之遥，就把这个11月9号川普当天当选大震荡，台指期货爆出历史最大的38万口，世界最恐慌的一个日子里面，结果嘞，所有的空单全部都被咬住了哈。好的，投资朋友，你可以看到说，
所有人都说金融股不好，大陆不好，尤其人民币贬值的状况里面，哦，连金融股很可能是整个要崩盘反转了。来，这是陆股人民币陆贬，可是今天的新中概沪深 X 已经，我在11月1号送给大家，创下了整个波段新高，已经喷出主升段了。好，空头说人民币贬，TIF 损失，金融股要崩盘反转了。来，这是金融期，今天已经攻到1069点，再创波段新高。好，你额外如果在1050，上个礼拜四的一个位置点再加码一笔，好，这个金融期做多，投资朋友到今天为止，又额外多赚了38000元。好，我为什么要特别强调这个嘞？好，投资朋友，我们来看这几个交易日，加权指数涨了一天、两天、三天、四天、五天、六天、七天、八天、九天。好，过去这九天的时间里面，已经连涨了九天，唯一一天跌的就是11月24号。11月24号是什么日子？感恩节嘛，哈。我记得当天刘老师花了很多的时间跟所有投资朋友报告说，投资朋友你要把握一下最后补空翻多的机会哈，因为很可能唯一让你的空单回补点就是11月24号。好，那如果不是空单一路空，火鸡一路空，最后变成火鸡大餐，当天我只花了一点点时间提醒你说，空单要全数回补了，不要变成火鸡大餐，你现在补空翻多都还来得及。刘老师特别推出了一个感恩节专案，感谢什么？感谢这些做空的，不论是散户，不论是秃鹰啊，吼，要不是有空单，其实每一张的股票，你要成交一张的张数，一定是有人看空卖给你，有人看多买，他才有办法成就一张的成交量。同样的，台指期货，啊，一定是有人放空，你才买得到多单。那要不是市场里面，其实，在我们平常没有空单这个盘势格局，就没有办法走多啦。好，你听得懂我的意思吗？好，那金融股不是一个长多主升段喷出的波段起涨讯号吗？金融股开始进入主升段翻多，是不是代表景气正式进入一个回温了？好，所以我告诉大家说，紧急推出了一个，我们是要让所有投资朋友去掌握哦，这个补空翻多的一个机会，一方面也希望可以快乐的去期待，在11月下旬之前，好，刚好把这个中长红，这个礼拜的上喷出把它掌握到，所以我上个礼拜特别推出了这个感恩节专案哦，为什么？因为11月24号，当大盘唯一一天感恩节下跌，它是开盘八法的3点低转一低承接盘，这种盘势格局，三转一加量缩加逆价差，3天之内必见白点中长红。我不止已经满仓的加这个加码金融期，等于新进的会员朋友。我请我的会员朋友9150直接买到满仓，甚至于隔天金融加码之外，我们再加码周选择权。如果不是这批的火鹰跟秃鸡，火鸡跟秃鹰，对不起哈，投资朋友，你也不可能这一个礼拜这一根今天意识到了啦，也是毕竟白点中长红啦。那刘老师要不要感谢这一批做空的人？好，所以，哦，要谢谢这一批的空单呐，吼。所以刘老师会这样跟他讲哦，没有太多的时间再去跟，这个下午的时段节目这么多人告诉你说这盘是格局要崩盘反转，刘老师没有时间再去提醒他们空单要回补哈，最好不要补。好，那未来我们会赚得更多，你听得懂刘老师的意思吗？好，我们赶快要回来看大盘的主轴。如果加权指数要去走一个多方趋势一个主升段，我们两大核心的电子族群一定要洗盘诱空之后继续再上，最指标的苹果概念股。
就是3008的大力光。好的，这边有这个小型的三尊头肩顶，今天是不是正式站上了？你买在3300块，一张已经赚了32万了，对不对？也已经否定了任何空头了，对不对？也已经成吉思汗大战金毛狮王，把这一根加权指数9292的那根长黑洗盘，9252开盘这根长黑洗盘，我们的股王已经率先站上，苹果概念股的指标已经率先站上了，对不对？那你动作还不赶快？好，来，今天空方一定有这张股票，叫3406的郁金光。哇，今天急杀重挫5%。哦，今天郁金光一口气重挫5%啦。可是前面10天狂涨一倍，秃鹰看不到，跌5%，就要崩盘了，赚一倍。告诉你说这个盘是格局，不用看，因为郁金光、大力光不是指标。那你要不要感谢火鸡嘛？好，因为这批做空的人就是凹一个这个崩盘反转的机会，要你一夕致富嘛。那我告诉大家什么？连郁金光都可以10天喷出一倍，已经额外扩散到光学的应用，已经到二线的股票，一档一档的股票相喷出了。这盘是格局，不是大主升段吗？卷之比还高达50%，这个盘势格局还会继续再加空哦。好，所以投资朋友，你要赶快的想办法把郁金光第二，谁在一个加空喷出主升段，你资金在这里进场布局，从这里起涨，有机会翻涨50%一倍，类似像郁金光这样股票，你要带着这些股票，你就可以去飞越2017，这一次一定大赚大发。所以速度要快的哈，我们再来看苹果相关联动族群，像鸿海，来，这个是夏普在礼拜五的股价，11月25号的时间点，最高已经来到190元。为什么郁金光可以狂喷一倍，夏普可以狂喷1.2倍？因为它已经跌到87块，好，从2000多日元跌到只剩下87日元，是不是轻轻的慢压一接近？搭配鸿海跟苹果的转机，随便一喷，我说会在东证二部开始去布局夏普的，绝对不是看这只涨一倍的股价。好，聊的是说大市场的高点在哪里，我们的目标，我认为会在这个时候买新贵的股票的，那绝对是看5倍到10倍以上的一个涨势。好，但是重点是，为什么股价轻轻一弹就可以翻涨一倍以上？因为它已经在历史绝对低基期，已经跌到不能再跌了。那只要卖压一接近，单单是像宏达电的转机还没有呈现，就一口气从40多块涨到130啦。好，那如果夏普未来我说转亏为盈的状况之下，每贡献大概750元到100亿元，对于鸿海就是10块钱、15块钱以上的 EPS，那这个不是一个大轧空主升段的起涨点吗？好，我们再来看另外一档股票，叫2474的可成，五浪加 KD 背离的获利方程式已经出现了。今天可成涨到哪里？大涨11块，233啊！底完成了。是不是只要买获利方程式的股票，这样也一根涨停板价差了？好，感谢这些秃鹰，感谢这些火鸡，感谢这些昧着可成的210元，这个已经9倍8倍本益比，跌到地板上，剩下40多块钱的郁金光去打空单。啊，跌到210，叫你去空可成，那我们要不要感谢这批秃鹰？不然怎么样赚到这1090点，19万、21万元以上的一个获利机会？好，来，这是另外一档瓶盖股的半导体指标。好多这边你速度也要快，今天也快大涨10块钱，我们一路发4号也要喷出去了哦。哦，所以最弱势的主轴，
一档一档个股告诉你说，川普那根长黑翻上去了，投资朋友，你不要等到加权指数这日线图的格局，我只问大家，不小心站上空单防守点之后，这个盘势格局会怎么走？你还有多少时间布局？好，动作要快，就是今天了哦。好，那刘老师说，真的感谢这批秃鹰，感谢这批的空单，而且现在看起来空单还持续增加哦。所以，投资朋友，去拜列的话，列探就这一期，趁着散户都还是进场去放空的时间点，你要把握这个赚钱的机会，好吧？那刘老师上个礼拜跟大家讲的感恩回馈的一个专案哦，投资朋友，赦免火鸡的回馈课升等哦，限时。只剩下2天，在10月底之前，好，我们的发计划，怎么样去掌握飞跃201712+2，或者是之前已经掌握到我们的1688的一个专案，好，你可以直接升级升等，好，补差额的方式，或者是以前是我们的会员朋友已经休息很久了，他这边有行情要发动了。趁着这机会，赶快回娘家！好，我们的期波加期冲12个月，或者是期波加股票12个月，我们的这个感恩回馈、感谢空单的发计划，总共有3种超值组合。投资朋友，你可以直接洽询刘老师的服务人员，好吧？休息2分钟之后再回来。地震了，怎么办？一趴下，二掩护，三稳住，抓住桌角。更多防灾常识，请上台湾抗震网。期货、股票、选择权，绝对报酬策略，多空双向灵活布局，您创富的最佳伙伴。02-6578-3777，6578-3777。亚洲投顾27年来一直秉持专业、用心、负责的态度，为您创造财富，市场的常胜军。股票、期货的赢家组合，亚洲投顾，亚洲投顾，珍惜所托，真情照顾。咨询电话02-6578-3777，6578-3777。超越大盘，领先市场，挑战自我，掌握行情。市场的常胜军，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，坚强的研究团队，准确的多空操作，稳健的获利绩效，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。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，开启非凡人生，您财富的管理专家。亚洲投顾，亚洲投顾，珍惜所托，真情照顾。咨询电话02-6578-3777，6578-3777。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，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，让自己沉淀，享受这片刻的宁静。Choose your own life，俄牌气密窗。你担心瓦斯外泄危险吗？教你几个小撇步：瓦斯桶放室外，避免日晒。由瓦斯行安全技术人员定期检查瓦斯配管，使用瓦斯要小心，居家安全好放心。内政部消防署关心您。好，来到我们现场，好，这是我前一次演讲跟所有演讲会现场投资朋友报告说，哦，投资朋友你要把握一下哈。这个商业周刊的买讯又出现了哈，38万口的历史天量哈，那这一次看起来是一个成功的换手。你买在7200点，你可以赚1600点；买在1200点，买在这个7627，你可以赚1200点。你买在这里赚3000点，你等到盘势格局稳了，你这里没有我们的买卖讯号，来回价差操作，你就赚不到钱。好，投资朋友。我一直跟大家报告哈，选股交给刘老师，选时交给你自己哈。你想不想赚钱？如果要飞跃2017，你的未来不是梦，从现在开始进场，因为38万口的历史天量，现在已经底部测试完成，而空单的防守点剩下2-3天，这个盘势格局，你不小心点个火，
空单强补的狂喷，那个买点，最后的加码点，你一定要掌握到了吼。好，那重点是连入股也放扬向上，比如说我们讲的新中概的各个股，这是4803的 VHQ， 今天收盘要200元吼。好，投资朋友，你买在180，上个礼拜演讲会回来那天，十张你是赚20万，这三角形收敛形态守得非常稳，这补一点量能潮，很可能另外一波喷出的哦。你买在170，十张是赚30万。你买在107，你已经赚了一倍，你100万已经赚了一倍，你100万已经赚了一倍。有谁像8个月之前 VHQ 那转折低点，像2200块钱的大力光可以让你大赚一倍？赶快把这样的股票挑出来，你就不必担心接下来盘势格局。接下来2个月你就直接飞跃2017了。好，因为不止这2个月涨，明年还是继续喷出主升段的股票。那刘老师已经帮他挑出了类似像可成，类似像 VHQ 当初这100元的位阶，大幅性的、大幅度的转机爆发成长，类似夏普，股价就在绝对历史最低点的位置点，稍微一点点的一个点火，你就是5×1倍加倍奉还了。好，务必哈，全新的三档股票我都已经帮他挑出来了。好，尤其另外一块是跟台积电、金策联动的半导体族群。它还在一个大主升段的架构。今天台积电拉一根关键性的长红，我不是告诉大家季线还高，景气线还高，陡角上扬。金策的部分，它反映的是明年台积电爆发的一个成长力道，在接下来400%、4倍以上的成长。今天连大力光第二一步之遥要喷出主升段了，你速度要不要加快？好，你速度要加快了齁。好，投资朋友，从1000块钱，好，到现在为止是180，你已经差了180元的布局成本了齁。好，这联发科今天有转折多方讯号，看起来也已经表态了。好，我们应该问问看自己，未来联发科有没有回到30块到34块钱的实力？那么重点是在210元这个位阶，你应该做什么？这是6462的神盾，今天收盘还有281。你如果买在230元，10张你就大赚51万。好，如果我们可以买到一个产业，这是像神盾，为什么这短短一个月的时间大涨50%，从200块钱涨到逼近300块？因为指纹辨识 IC 是明年一个5倍、6倍以上爆发性成长的产业嘛。好，所以提醒你，一路发二号。汇顶第二，你不要错过了。230元，好，230元先布局基本持股，短卖一趟，回来，重新提醒你，一路发二号的买点又来了。好，上个礼拜五喷到哪里？290元嘛。你是不是只要买到 VHQ 双镜头应用的大力光？你只要买到神盾、指纹辨识或生物辨识 IC 这一种爆发性成长的产业，你管大盘做什么？从9000点比较位阶，神盾已经涨到13500点了，大力光已经涨到20000点了 ，VHQ 已经涨到20000点了。你听得懂刘老师的意思吗？好，所以，投资朋友，选股交给刘老师，全新一批持股方向都已经帮他挑出来了，吼。那现在就希望是说空单继续空，然后我们布局高空喷出主升段后，那这一次因为机会非常好，可能是我过去5个月跟大家报告，这很可能是我们一生一次的机会。好，如果加权指数有机会过一长线的12682，大长线的起涨点就是这一波行情，裂弹就这集。好啊，但是不是等到涨到万点，涨到10393你才去追？90%以上的投资朋友会等到10000点、10393确认真的主升段的参买。但是你有获利方程式，我们提前赚这3000点，好吧？好，
来，我们一个回馈升等以及感恩回馈的一个发发计划好，详细内容你可以直接向我们的服务人员。 A 专案飞跃2017跳到主升段的股票，加两个月，等于剩下两个月，就是从明年开始为大家服务一整年，飞跃2017啦齁。好，另外一个是已经是我们会员朋友五差额直接升等续约，那也欢迎休息很久我们旧的会员朋友直接回娘家，我们比照这个升等续约的内容。好，那 ABC 发发计划跟上我们的脚步，预祝大家投资顺利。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地震了怎么办？一趴下，二掩护，三稳住抓住桌角。更多防灾常识请上台湾抗震网。期货股票选择权，绝对报酬策略，多空双向灵活布局，您创富的最佳伙伴。02-6783777，6783777。亚洲投顾，您财富的管理专家，咨询电话02-2578-3777，02-2578-3777。亚洲投顾。27年来一直秉持专业、用心、负责的态度，为您创造财富。市场的常胜军，股票期货的赢家组合，亚洲投顾。亚洲投顾，珍惜所托，真情照顾。咨询电话02-2578-3777，02-2578-3777。姐，谢谢你，从我2年前失能后，就害你日夜忙碌照顾我。没什么啦，听说政府在推动长照保险，等实施之后，妈跟我就轻松多了。什么是长照保险？长照保险是政府办的保险，全民共同分担保费，若经过评估需要长期照顾时，就由保险来提供服务。支持长照保险，减轻照顾负担。我是卫福部部长林兆炎医师，我是台南市长赖清德医师，我是嘉义市市长涂行哲医师。流感严重时可能变化不严，甚至危及生命，接种流感疫苗是预防流感最有效的方法。从医师的专业立场，我们郑重呼吁符合公卫流感疫苗接种的民众，请尽速接种，保护自己也保护家人，更保护我们周围所爱的人。接种流感疫苗，一个行动。你未来想做什么？